这天傍晚，南来镇来了一位上京赶考的书生。书生看着镇子上的百姓都急匆匆地回家，赶紧跟一位路过的大哥打听附近有没有可以借宿的地方。大哥听到书生的话后，并没有多说什么，只是让他赶紧找个地方躲起来，因为这个地方晚上太危险了。然而书生并没有将大哥的话放在心上，而是继续在镇子附近寻找可以借宿的地方。在一番寻找过后，书生找到一个叫兰若寺的破烂寺庙。在进入寺庙时，书生意外地听到有人弹琴的声音。深入庙里一看，竟发现有一位白衣美女正在抚琴。看到美女的绝色容颜后，书生忍不住上前细细品味。看到书生上钩后，美女也主动撩起了书生，将书生给带到房间里，准备给书生一个大大的惊喜。看到美女的举动后，书生也是欣喜若狂。就在书生准备和美女共度春宵时，美女却对着他轻轻吹了一口气，让他立马晕倒，做了一个非常开心的美梦。也在书生做着美梦时，他的魂魄已经在悄然无息间被美女收走。原来这个美女叫小倩，是一只狐狸精，因为她的狐狸心被大妖精树姥姥给拿走了，所以只能听命于树姥姥，在兰若寺中勾引一些路人，将路人给迷倒后，再送给他们一个美梦，这样在美梦中被杀死的路人魂魄才是最美味的。而这些美味的魂魄，小倩和姐妹们当然没有机会享用，都是进献给树姥姥的。树姥姥每次吸收完魂魄后，都会给小倩他们洗脑，让他们继续帮自己收集魂魄。可树姥姥并不知道，小倩每次在杀人收集魂魄后，她的胸口都会非常的疼，明明已经没有心了，却还会疼。可能这也是小倩和其他精怪不一样的地方吧。这天又有一个书生准备到南来镇去，书生的名字叫宁采臣。在南来镇的郊外，宁采臣看到一朵很漂亮的花，当他想要抚摸这朵花时，却被花瓣给狠狠刮伤了。宁采臣被刮伤后也没有了伤心的心思，转头就走，则料这朵花竟是一只花妖，在宁采臣转身时就紧紧地跟在宁采臣身后，想要趁着宁采臣不备将它吃掉。还好在关键时刻，有一个道士突然出现，接连挥出几剑，将宁采臣身后的花妖都砍死了。宁采臣刚开始还埋怨道士把美丽的花朵给砍掉了，可当看到这些花朵变身后，吓得立马就跑。等到了山脚时，宁采臣又遇到一对相依为命的母子，这对母子非常热情地招待了宁采臣，他们看着宁采臣的目光就像是看到绝世美味一样，因为这对母子也是花妖变化而成的。就在小花妖拿着刀准备收割宁采臣时，道士再次及时出现，将小花妖和大花妖都给当场砍死。看到这一幕的宁采臣还以为道士是胡乱杀人，可当道士帮宁采臣洗眼，让宁采臣看到花妖的真面目后，宁采臣才知道道士是一位高人，急忙上前感谢道士。宁采臣也从道士的口中得知，他的名字叫燕赤霞，是一位专门斩妖除魔的道士。当燕赤霞听到宁采臣是想去南来镇找人时，当即开口不让他去。在看到宁采臣坚决的语气后，燕赤霞也没有多说，只是临走前送给他一张黄符，让他好好带在身上。时间来到晚上，宁采臣来不及赶到南来镇，只能在南来镇附近的兰若寺借宿。在刚进入兰若寺时，宁采臣也和其他借宿的路人一样，听到了一阵很优美的琴声。在看到弹琴的小倩时，宁采臣做出了和其他人完全不一样的举动。只见宁采臣目不斜视，不敢盯着小倩看，还问询小倩衣服穿这么少不冷吗。小倩在看到这个与众不同的书生后，也是对他起了兴趣，于是就拿出美酒美食来诱惑宁采臣。听到有美食后，宁采臣立马上前，可小倩看到上前的宁采臣，急忙吓得往后退。原来小倩是被宁采臣身上的黄符给压制住了，看到宁采臣身上还有这种神物，小倩立马心生一计，告诉宁采臣她的玉佩掉到水缸里，让宁采臣帮她找出来。宁采臣听完就跳进水缸，成功拿到了玉佩。可在拿到玉佩后，宁采臣的浑身也湿透了，无奈之下只能跟着小倩一起进房烤火。在烤火期间，小倩想尽办法地诱惑宁采臣，可有着赤子心性的宁采臣每次都很直男地回应了小倩，把小倩给气得半死。无奈之下，小倩只能在宁采臣熟睡时让宁采臣做起了妻妾成群的美梦。然而面对众多美人的诱惑，宁采臣依旧是没有上钩，就算是小倩自己下场，宁采臣也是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她。接着小倩还被宁采臣带到她的梦里，看着宁采臣一家三口的幸福生活，小倩不禁沉迷了进去。在了解完宁采臣的成长过往后，小倩突然变得不忍心对他下手了。在经过一番犹豫后，小倩终究是没有下手。
然而小倩难得当了一回好妖，却意外地遇到了燕赤霞。燕赤霞在看到小倩坐在宁采臣身边时，立马就对小倩出手。面对法力高强的燕赤霞，小倩只能无奈地选择离开。而在看到宁采臣醒来后，燕赤霞也没再支出去。宁采臣在醒来后还在询问小倩的所在，结果被燕赤霞狠狠地教训了一顿。可宁采臣却听不进去燕赤霞的狼言，还以为是燕赤霞长相太凶狠了才吓跑她的。在告别燕赤霞后，宁采臣也来到了南来镇，寻找一位叫陈三太的私塾老师。而宁采臣之所以会来找陈三太，是因为在他路过一个村子时，村里的小朋友们写了一封信，请求宁采臣将这封信送到他们老师手里。当镇子里的居民听到宁采臣是来找人的时，都表示这个人肯定是被妖精给抓走了。从认识陈三太的大叔口中，宁采臣得悉陈三太就是住在兰若寺中的，而兰若寺又是妖精的老窝，所以很可能陈三太是被妖怪给吃掉了。听到大叔的话后，宁采臣整个人都呆若木鸡起来。不过为了完成对小朋友们的承诺，宁采臣还是决定留下来继续寻找陈三太。告别大叔后，不信鬼神的宁采臣还是回到了兰若寺，还在院子里煮好茶水，等着小倩前来一起共饮。怎料同样住在兰若寺中的燕赤霞，为了不让鬼怪进入兰若寺，特意在寺庙的周围布置了黄符阵。不知情的小倩想要进寺庙时，被黄符的光芒给击飞了出去。小倩在无奈之下只能离开了。这边在煮茶的宁采臣，等到晚上还没看到小倩，心情也显得很低落。不过就在此时，宁采臣发现天上升起了孔明灯，于是他就朝着孔明灯升起的位置走去。只见在孔明灯升起的湖边布满了各种颜色的花灯，而小倩就在湖边静静地站着。宁采臣在看到小倩后显得非常的开心，可让他想不到的是，小倩还在湖边为他准备了惊喜，那就是煮好汤圆在等着他。原来小倩上次在宁采臣的梦中看到宁采臣昔日最珍惜的时光就是和父母吃汤圆，还有跟着父亲放孔明灯，所以才想用孔明灯将宁采臣约出来的。小倩和宁采臣在经过这个夜晚的相处后，感情也是快速升温。当宁采臣带着小倩回兰若寺时，小倩非常开心地发现门口的黄符不见了，兴高采烈地跟着宁采臣进寺里面去。就在两人走到休息的院子里时，突然间狂风大作，吹得两人都快站不稳了。小倩见此也知道情况不对，立马就拉着宁采臣一起跳进了水缸里。就在这个时候，树姥姥从兰若寺门口走了进来，而在她的对面则是附近众多精怪中功力最强的黑山老妖。在黑山老妖准备对树姥姥出手时，燕赤霞却突然出现，为树姥姥挡住了黑山老妖的攻击。看到燕赤霞出现后，树姥姥就想邀请燕赤霞一起组队，燕赤霞听完很干脆地拒绝了树姥姥。从两人和黑山老妖的言语中可以听出，这一道两妖是早就认识的。面对树姥姥和燕赤霞的联手，黑山老妖丝毫不惧，施展出强大的法力，很轻松地压制住两人，将两人给抓回了洞府，让他们承受万箭穿心之苦。还好在黑山老妖离开时，树姥姥帮助燕赤霞挣脱了黑山老妖的禁制。在打退了众多小妖后，树姥姥扶着燕赤霞成功逃了出来。逃出升天的燕赤霞根本就不领树姥姥的情，树姥姥则告诉她，之所以会救她，就是要还清自己欠她的。之后两人剩下的就只有恨，总有一天要做个了断。而燕赤霞和树姥姥之所以会相识，是因为他们有着一段不为人知的往事。那是在20年前，燕赤霞和树姥姥是一对恩爱夫妻，两人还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孩子。可在某一天，燕赤霞突然发现树姥姥竟是妖精。作为一名斩妖除魔的道士，燕赤霞不允许她和妖精生下了后代。当树姥姥看到燕赤霞做下的疯狂举动后，立马就发疯地对燕赤霞出手。可那时候的树姥姥还打不过燕赤霞，只能狼狈逃跑。如果不是燕赤霞太过狠心的话，可能树姥姥还是个单纯的树妖。也正是因为这件事，让树姥姥彻底黑化，变得非常讨厌男人。隔天宁采臣和小倩再醒来后，两人的感情也是急速升温，已经到了郎情妾意的地步了。可就在两人情意绵绵时，窗户中突然吹进来了白烟，宁采臣闻到白烟后就晕倒了。接着小倩的妹妹冰儿就出现了，冰儿告诉小倩，树姥姥让她赶紧把男子魂魄给她，不然的话后果很严重。听到冰儿的警告后，小倩却还是下不了手，
特别是回忆起自己和宁采臣相处的时光后，小倩还是选择了离开。冰儿看到小倩下不了手，就变身成小倩，将醒来的宁采臣给诱惑到树姥姥的洞府中去。到了洞府时，宁采臣用一个牵手的举动识破了眼前的小倩是假的。这时树姥姥也出现了，将宁采臣给关了起来。而小倩因为私自放走男人，已经被树姥姥抓住接受惩罚了。面对树姥姥的惩罚，小倩并没有多求，只希望树姥姥能放走宁采臣，就算是树姥姥要自己的命也不在乎。事实上树姥姥也没打算对小倩下死手，听到小倩的深情言语后，树姥姥又找上了宁采臣。当听到宁采臣也愿意以他的性命换小倩的性命时，树姥姥的表情也是缓和了很多。在经过一番试探后，树姥姥还是放走了宁采臣，代价就是小倩和宁采臣不再相见。离开黑山老妖的洞府后，宁采臣再一次见到了小倩，不过小倩却转身不肯面对他。而面对宁采臣的表白，小倩也明确地表示自己不喜欢他，说完就头也不回地离开了。那么宁采臣和小倩是否能再续前缘呢？我们下回再见。